海巡署第8海巡队巡防艇昨日于花屿溪16.8里海域发现大陆船，油料运补船越界进入我国限制水域航行未作业，经广播多次命其停船受检，均拒不停船。巡防艇采取紧追及强靠登检该陆船，将该船押返马公留置调查。为严防大陆渔船入侵台湾海域作业，与防堵疫情入侵台湾，昨日海象转趋平缓，海巡队巡防艇执行勤务，扩大巡逻范围，加强取缔大陆渔船。于花屿溪16.8里海域处发现大陆船，越界进入我国限制水域，经广播3次命令停船受检，该陆船仍拒绝停船受检。巡防艇采取紧追及强靠登检控制该船。查获蔡姓船长等6人，经查，船上为空载，也无牛、猪肉相关制品。另协请卫生局快筛，显示6名陆籍船员皆为阴性。本队138艇执行护泳专案，威力扫荡勤务，扩大巡逻范围，以加强取缔大陆渔船勤务作为。在12日9时许，于花屿溪16.8海里。发现大陆油料运补船和信号越界进入我国限制水域，经广播3次命其停车受检，该陆船仍拒绝停车受检。巡防艇遂采取紧追及强靠登检控制该船。经查，该船有船长等6人，船上空载，没有牛、猪肉等相关制品。另外，协请县政府卫生局快筛显示6名陆籍船员皆为阴性。全案依违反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留置调查。记者陈荣玉报道。